改善打呼后，太太有什么反馈？第一天最明显的，我就直接形容它原本是一台重机，直接变成50cc 的小绵羊。然后它很好睡，很有精神，我也变得很好睡。之前考虑过哪些打呼治疗？打呼这个部分看过一些人家分享，用手术方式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带呼吸器的方式。那手术方式听到人家讲，前面1个礼拜是非常痛苦的，所以就打消这个念头。呼吸器这个部分带一个管子，一定是不是很舒服，所以就来到这边。一开始用3D 雷射测出来，感觉自己的什么呼吸道这么小，戴上牙套再去做一次 CT 之后，突然变大2倍的空间，想说那应该是有效的。戴养生牙套有什么感觉？主要是前面几天的时间吧，感觉就是一个东西卡在那边，因为你下颚往前了嘛。但是戴一个礼拜过后，就整个都习惯了。现在反正没有戴，感觉好像怪怪的因为没戴睡觉的时候，那个呼吸就会觉得比较不顺这样。